现在乌克兰2个月以后只有2种结果，要么你有秩序投降，要么你全面崩溃，你已经没有选择了。然后更觉得跟以前的投降和平协议都不一样，开头都会讲说基于安全啊，基于人权啊，基于什么，讲了一大堆有没有啊？然后我们达成什么样的协议啊，等等等等，这没有，一开始就直接这一块你的，这一块我的，俄罗斯你那3000亿，那这个钱我美国要分一半，泽连斯基毫无选择的空间。俄乌的和平提案能否走向落幕？现在一个很关键，由美国提出的28点和平提案，现在浮出台面了。但这究竟是苦口良药，或者是糖衣炮弹？我们继续跟3位专家来探讨。首先，关于这份提案我们这个时间有限，我没有办法从第1条讲到28条告诉大家。但是几个关键核心呢，大家要知道，包括了乌克兰你要割地，面积呢是相当于台北市加新北市，我们说双北啊。现在这个台湾人口居住最多，然后也是最发展的一个地方。第二，要限武，就是呢，不管是你的军事力量、武装人员，包括乌克兰设定的这个美方是美方设定的60万人，还是欧洲希望的80万人，总之就是大概这样的数量。那其次呢，就是最关键的北约这个组织还是没有办法让你乌克兰加入了。所以呢，想当然尔，这份提案是非常具有争议性的。那虽然美国总统川普说这不是最终版本，大家可以就这样的基础上，我们再来小修小改，再来彼此讨论一下。这样的谈判是川普最喜欢做的事情，但是一些国际观点认为与其说这份提案是帮乌克兰解决困境，还不如说是送给俄罗斯的许愿清单。大家知道圣诞节快到了嘛？里面非常多，大家觉得说为什么对俄罗斯让步这么多啊？那实在是令乌方难以咽下。那川普却不太满意，他认为说我都已经帮你到这个份上了，感觉现在基辅跟泽连斯基是有点不知感恩的但真的是这样吗？想问一下蔡委员，如果这一签下去，泽连斯基总统是不是丧国入权这个标签就变成他的历史定位了？泽连斯基已经不重要了，他什么角色也不重要，有没有上权有没有辱国一点重要性都没有了，因为他现在已经是一个破产公司的 CEO， 准备被扫地出门了，你还有什么意义呢？我跟各位讲，这28点和平协议啊，其实就是一个样本。什么样本？破产公司不良资产处理协议。第一个，有3个块土地已经被法拍了顿涅斯克、卢甘斯克、克里米亚已经法拍了权利已经被拿走了一进入法拍程序，权利就没有了好，那其他的还有2个，赫尔松、第聂伯罗或者一部分扎波罗热，这正准备进入法拍程序啊。那为什么？因为你破产了。那再来，破产了以后要限制员工人数啊，所以你怎么可以有60万人，对不对？那你破产公司，你还有什么经营公司的权利吗？那当然，出来执行这个破产公司的是债权人，是谁？美国债权人。美国呢，要把你的里面剩下的产值齐了以后，看能不能拿一点回去补偿他的债权损失，建立停损点。可是欧洲不是债权人，欧洲是股东，公司破产了，你继续注资不多，1000亿美元，这什么意思？欧洲你股东啊，你股权赔光，你还讲什么东西？你就拿钱出来，我是债权人，我要捞本回去，合不合理？合理。为什么？这个就是很标准的不良资产处理协议。至于你说你这个 CEO 泽伦斯基，100天内请你滚蛋，你现在是清算人、看守人，爱不爱随你便那你说批评这个什么乌克兰割地，你地是我川普割的吗？早已经进入法拍程序了，你还在讲什么割不割地啊？那你说哎呀，都单方面是俄罗斯说那好，我继续打就在这个案子出来之前，这个美国的陆军部长好像叫什么 Daniel Drico， 他上了一个报告给泽连斯基。给那个川普说，现在乌克兰2个月以后只有2种结果，要么你有秩序投降，要么你全面崩溃。什么意思？有秩序投降就是重整完成破产程序。什么叫崩溃？啪嚓，由这个债权人随便挖，2种情形随便搬这2种情形而已这个是不是符合事实？是的。你现在乌克兰只有秩序投降跟全面崩溃，你溃败，你已经没有选择了。是，那你为什么把公司经营成这样子？问你这个伟大的 CEO 然后更觉得
这个跟以前的投降或者和平协议都不一样。和平协议开头都会讲说，我们基于安全啊，基于人权啊，基于什么，讲了一大堆有没有啊？然后我们达成什么样的协议啊，等等等等啊，这没有，一开始就直接就这不良资产怎么处理，这一块你的，这一块我的。俄罗斯你那3000亿，1000亿拿出来给乌西重建，然后股东欧洲再来1000亿，然后剩下2000亿，俄罗斯要重整要重建乌东，那这个钱还有我美国要分一半，就这么简单。为什么啊？我重整人啦，我重整人，我要把我的投下去的钱给捞一部分回来啊。当然不可能完全捞回来，他讲那些矿产都是骗人的了哈。但是不管如何，你这互相吵来吵去，凭良心讲，就有个破产公司，泽伦斯基毫无选择的空间。是。哇，蔡委员用这个破产清算程序啊，来描述现在俄乌的处境，还有乌克兰跟泽伦斯基能够处理的方式，非常的生动。刚刚提到，感觉是非常被动，只能掏钱出来这些股东的欧洲国家，他们当然听到这28点也是一懵啊，感觉我现在话语权越来越低啊，除了继续往里面投钱跟军援的价值之外，我好像真的不能说什么话了。所以这份提案呢，这个法国、英国跟德国第一时间是拒绝了部分的要素，并且提出了改版。他们认为呢，这个原始提案给俄罗斯太多好处了。好，乌克兰要被限制军力，俄罗斯却受到不对等的对峙啊！战斗民族如果持续的往东扩呢，那我北约的这个心腹大患一直这个问题没有得到治本的保障。所以杨老师你怎么解读现在欧盟的作为，还有他们要求，美国你不让乌克兰加入北约，但我们做一个类似北约第5条款的安全保障，来形成这个共同防御命运共同体的这个可行性，真的有吗？法律上我觉得不可能。法律上目前的28点里面其实是有谈到，如果俄罗斯攻打乌克兰，将会遭受到其他所有相关各国协调的军事反应。也就是说各国会采取军事的反击，但这没有任何法律上的承诺，而且我也不了解这个协调的军事反应是什么意思所以很模糊。蔡委员刚才用这种不良债权的处理，我觉得这个很现代性，蛮有趣味理解的。我从另外一个角度，因为对欧洲人他们真的就是回到过去，整个19世纪那种国界领土的更改，不就是一个一个都是这样子的案例吗？从梅特涅到俾斯麦到一次大战，从波兰被瓜分，德国丧失领土，然后呢，整个乌克兰一直都是整个东欧到中欧就是这样子不断的往往返返，每一个条约每一个领土的重建，大概都类似，跑不掉的，因为你输了就是输了，被占领了。现在这是这个28年里面有3个大重点：第一个领土，第二个安全，第三个债务跟削减制裁以及相关的这个投资问题。领土的问题，你这边讲用台北加新北，他们在欧洲不知道台北跟新北加的是多少。卢森堡，然后卢森堡就是卢森堡，对，因为其实顿内刺客没有完全被俄军占领，他要整体的顿内刺客，但是他也放了一些出来，所以整个加减之后大概2500平方公里，所以领土，但问题是整个乌东大概乌克兰的1/2，尤其这里面是富藏了煤矿、稀土、工业基础都在这边，所以领土代表了很多的意涵。那当然这也是乌东俄罗斯语主要集中的地区。那第二个就讲安全，这里面尤其我们今天的问题是安全的问题。你只能有60万，不过现在《纽约时报》说，目前乌克兰的军队只剩80万，60万 OK。你不可以加入北约，北约也要明确拒绝乌克兰加入。还记得2008年北约的高峰会邀请乌克兰加入吗？我就要问了，说好的乌克兰有事，北约有事呢？从过去一直以来将近20年，美国跟北约不断在鼓动乌克兰做我的代理人，我让你加入欧盟，我让你加入北约，我保障你安全。就乌克兰被打鸡血一样，把自己合法的总统亚努科维奇给拉下来，搞得国家四分五裂，发生战争，最后呢，
啊，他是给你很多的经济军事援助，但是你怎么在战场上传统武力打得过俄罗斯呢？结果现在被占领了，你面临到再一次19世纪领土丧失的这样个重演，跑不掉的了。只不过是细微的调整，只不过是时间的调整。至于说你还想要类似北约第5条的安全保障，白宫就会说，那你们去跟他第5条啊，美国这边不会跟他第5条嘞。那欧洲这边做得到吗？当然做不到了。所以这也是一个死局哈。那《经济学人》呢，同样跟杨老师一样，不看好这份和平计划，并且他们是用尖锐的语气示警，说这28个提案一旦落地的话，可能会造成乌克兰更加的脆弱，欧洲的更加分裂，美国也不安全。那么当中唯一的获利者就是俄罗斯了。普利兹新闻奖的得奖作者弗里曼，他甚至形容这简直就是现代版的慕尼黑协定啊。那如果这份方案真的落地，未来的5年到10年，我都不知道观众朋友要怎么想象这个欧洲版图可能会变成什么样子，国跟国的那个边界可能要改变了，世界地图要改。好，那攻打乌克兰事件之后，普丁如果真的这么轻松就下台，然后致谢下台一鞠躬，然后获得这么多好处，是不是给了他一张合法化的侵略通行证？见到你的看法？我们来讲到说这个弗里曼讲的这个有关于慕尼黑协定的部分啊，其实就是1938年所有的列强通通同意了德国兼并这个苏台德地的这个部分啊。那但是现在呢，好像是英国、法国以及德国突然有了那个他的正义感，说要帮这个乌克兰出头啊，但是可能吗？那个他能提供乌克兰什么呢？你当初德国说好的金牛座巡弋飞弹呢？你先给嘛。那但是我们想到说啊，其实刚刚讲到有关于是不是俄罗斯未来会向西扩张的部分啊？我们先看看，从那个1994年布达佩斯安全保证备忘录完成之后，真正不断东扩的是北约啊。那俄罗斯从来就没有往西边走过啊，所以其实现在有很多的智库以及专家在讲说，真正的攻击性的这一个国际组织反而是北约。那俄罗斯还有这个底气吗？如果他有这个底气的话，我们看看战场上就好了。T-72的这种老旧的主战车都被拉到第一线了，那代表什么？代表他的所有的装备几乎都已经要进出了嘛。那至于说未来是什么，我们就看现在了。我们看到这个库皮扬斯克的部分了，库皮扬斯克几乎等于也要即将陷落。那当然大家就讲说，小舰长，你讲了1年多的红军城，对，红军城现在被围了怎么样？红军城已经几乎完全陷落，没有陷落的只有一点点地区而已。那但是现在说要割地啊，那其实这个割地，其实这个问题回头就要问泽伦斯基了。这回川普变脸了，他改挺普丁。白宫在这边跟泽伦斯基做会谈，竟然是火爆失控哦。川普不断的骂脏话。等一下来关心说，泽伦斯基跟他要了战斧巡弋飞弹，突然间被遭到拒绝了，并且川普逼他要吞下这个顿巴斯给俄罗斯。乌克兰的防线是否已经全部裂开了？开出了致命的缺口呢？今天会来一次的做解读。我们先来看到，这是来自于英国金融时报最新的报道。10月17号这一天，2度的川普跟泽伦斯基又再次的爆发了激烈的口角。地点就在白宫会面的时候，原来是发生这样的事情。泽伦斯基开口跟川普争取要拿到巡弋飞弹，遭到拒绝。结果川普是反过来要泽伦斯基说：“你接受俄罗斯提出的终战条件吧，并且不断的爆出口要乌克兰割让整个顿巴斯给俄罗斯，甚至是采取普丁的论点哦。川普说，俄军进攻是场特别行动，而不可以叫他做战争。这一点是让这个泽伦斯基非常的愤怒哦。但是问题是，川普日前才对俄罗斯摆出一个强硬的态度，说要可能会提供战斧飞弹给乌克兰。为什么这个时候态度180度大转弯？大家在看说，会不会普丁手中握有什么样的筹码可以提供给川普，让他转向了呢？委员怎么解读？其实不能完全怪于川普转向。你想想看，几年前，哇，好多国家的国会都邀请泽伦斯基演讲啊，还起立鼓掌啊，英雄式的欢迎。
现在还有吗？还有很多国际组织的集会，一定要找泽伦斯基来视讯演讲或者到场演讲，那个热烈情况大家还记得吗？那为什么今天会这样子？因为他已经变成过街老鼠，人人害怕。就是说来就是要钱，来就要武器，然后你又打不赢要造成乌克兰死伤，甚至于那个米尔斯海默教授都还公开讲 Ukraine finished， 什么意思？乌克兰结束了。那你现在还在扯说，哎，你能够打多久？不，这个当然，这个川普跟他的争执，川普的立场就是说，既然打不赢，就结束吧，停战，还有一个生活的空间。那泽伦斯基他觉得，我寸土不让啊，我是乌克兰英雄，我们继续打下去。那那个川普当然很生气，你有什么本钱打下去啊？你跟我要战斧会弹，你就打得出来吗？当然，这是我的设计对白啊。本来这个川普还吹牛说，哎呀，我跟普丁讲啊，你难道不停战，要我送几千颗这个战斧导弹给乌克兰吗？以下是我设计对白，我说搞不好这个普丁就轻轻松松讲说，你送几千颗战斧导弹去给乌克兰，我会送10几颗核导弹给乌克兰，看谁输谁赢。我看了这一场战争根本没得打了嘛。我从第一天我就说这个乱打一通，那不可能打架赢这样的战争。那你现在他跟他要战斧导弹，跟他要援助，连川普的立场说战斧导弹要拿钱来买，谁买？欧盟买，北约买，我美国反正我不买，随你便哈。那泽连斯基说欧盟要给钱，你要给我的。然后泽连斯基说，川普说你也打不赢，你干脆停战，停战条件就照普丁的要求吧。因为普丁现在已经打过了那个打超出去原来的那个扎波罗热的很多地块了嘛。那扎波罗热是横跨了第聂伯河嘛，那你打过去了，那说好那一片就还给你乌克兰，以这个第聂伯河为界。对，那为界的话，你就要退出去嘛，你那个顿内茨克、顿巴斯就要退出去嘛。对。其实这个也是未来会形成的局面，已经没有办法改变了。现在只是要不要打而已哈。那这个当然有人讲说，顿巴斯对乌克兰都重要，一定要防守，算了，拜拜了，已经不可能了哈。那这个什么去炒那个所谓特别行动或者战争，已经没有什么意义了。你分清楚点还有什么意义吗？你如果说战争是讲全面战争，也没有错。目前这个普丁并没有要占领整个乌克兰的计划，所以他不算是全面战争。那轰炸的也差不多啦，那你所谓特别军事行动，那是普丁的说法嘛。但是我知道普丁很成功的去一通电话就把川普摆平。哎呀，我们在那个白令海峡盖一个川普普丁隧道啊，你看听了多舒服啊，对，可以名垂万年，然后。这个反正你也打不赢了，我们就此收手吧。那川普当然会希望川普没有笨到去打一个不会赢的战争嘛，不像那个拜登以前的国防部长说，我们打了战争以后，这个俄罗斯经济崩溃，社会大乱，那普丁就会下台。不是啊，俄罗斯越打越强啊，那你欧洲越打越弱啊，那美国根本就是想要逃之夭夭。美国而且是川普的心情，那是拜登的事，不干我的事啊，这也没错啦哈。美国在拜登这个决定支持乌克兰打仗这个事情是一个大错特错，但是问题泽连斯基你自己是个小笨蛋啊，你自己把头凑上去干什么？好，有关于这一场中战有没有办法形成这个俄罗斯提出的条件，就是说要让乌克兰割让顿巴斯。那对于接下来乌克兰的影响，等一下会请吕舰长来带我们看。不过我们先来看到现在呢，川普持续的在撕破脸之下，他会不会就此切断所有对于乌克兰的援助？那美欧原本讲好的同盟关系，现在怎么办呢？杨老师又怎么看？这个战争打到现在已经这么长的时间，其实美国、欧洲各国的军事援助、经济援助都已经差不多见底了。那同时也已经造成他们自己本身社会经济，尤其是欧洲能源价格的高涨，那大家都在赔得下去。那接下来以这个战争的目前的情况，如果恶化的话，说不定会对欧洲国家的安全甚至都造成威胁。因此，美国要思考的不只是说，他可能适可而止，没有办法再支持下去。那同时，乌克兰再打下去，是不是会失去更多的土地，死亡更多的人，那就更难解决收拾。
那同时也会影响到整个欧洲的稳定，美国因此跟欧洲的这种连结关系啊，就会受到挑战。所以是多层面，不要只是看川普，他好像跟泽伦斯基在吵架，他吵架的背后有很多的战略的意涵，可能是无意，也可能是真的分析深刻之后呢，他被告知说这个战争要结束。怎么结束呢？第一个就是你看到他现在已经某种程度的是在帮忙划界了，甚至要泽伦斯基接受了，因为泽伦斯基就是拖嘛，因为拖的本身代表了他的权力、他的地位，那甚至他真的认为战争还有胜利的一刻呢？那就像蔡委员所讲的，这个战争开打的时候就知道，这种代理战争，你跟强国、核武大国去打，怎么可能会赢呢？那就算是在冷战时期的阿富汗，那也是因为整个苏联所设定的目标不一样嘛。那阿富汗也是这个到现在为止都是整个受创，因此现在第二个可能性就是他就停止军援，然后呢撤出援助，甚至呢这个撒手不管。那有没有可能这个样子？我觉得乌克兰必须要自己要做最坏的准备。第三种的情况就是更严重的是，他甚至是直接跟普丁去，搞不好不止做那个隧道啊，因为可以留下来他的名字，他很想做那个隧道啊，白令海峡的。他甚至可能会就是放宽制裁了。也就是这个战争，既然我不理，不只是不理，因为我今邀他划界，他不接受，那我就不理，我就恢复的正常。为什么？我这样还可以联俄制中啊。他又有个大战略出来了。那这个大战略出来的时候，这个说法、这个说辞美国的国内媒体这些政治精英，就马上能够转弯接受了。那到底是为什么？其实战争就打不下去了。泽伦斯基跟乌克兰人真的要有所体会。好，那接下来乌克兰恐怕要做好准备了。这个终战的结果，可能结局最后还是朝向俄罗斯提出的这个方向去走。那俄罗斯提出的方向说要终战，刚刚我们提到了嘛，就是乌克兰要放弃割让这个顿涅茨克州，就是割让顿巴斯这个地区，对于接下来乌克兰的影响，等一下我们来看。那普丁他也表达了说，好，作为交换，那我们则是会让出部分的扎波罗热州跟赫尔松地区。那现在来自于美国智库说呢，为什么乌克兰迟迟都不愿意把这个顿巴斯还有这个顿涅茨克州给交出去的原因，就是它是乌克兰很重要的这个工业重心之外，它也是防线很重要的一个要塞地区。如果说真的拱手让给俄罗斯的话，他们担心是接下来俄罗斯恐怕会掌握住整个东部的战略跳板，下一步直接进逼到的地方就是第聂伯罗彼得罗夫斯克了。吕舰长怎么看？对于乌克兰来说会是致命打击吗？我们现在看到有关于关于红军城的这一个战况为什么推进的这么慢呢？因为其实红军城的下面是一个非常广大的矿坑，那它其实它的补给以及人员平常都是在以矿坑作为它的一个依托啊。那这个状况已经在乌克兰不是第一次了。那我们现在讲到的有关于顿巴斯地区，也就是卢甘斯克跟顿内茨克这两个地方，就是要做顿巴斯，顿巴斯。那顿巴斯这个本身也就是矿产最为丰富的地方，然后也就是我们刚刚讲到为什么有这么多矿坑的地方，都是在都是这个原因啊。那如果是这个原因的话，那现在如果把这一个乌东整个都拱手交给了俄罗斯的话，其实对于乌克兰的下一个世代来讲，即使是仗打完了，其实一无所有，不但人口锐减，那甚至连生财的工具都没有了，最后只剩的就是耕种大批的这种小麦而已。那这个是对于乌克兰来讲是其实是赔了夫人又折了兵啊。那有关于刚刚提到有这个战斧巡弋飞弹的部分，战斧巡弋飞弹的部分，如果说它起飞的地点，它部署的地点在基辅的话，其实整个有关于俄罗斯的西部的这部分，其实也就是在欧洲这个部分，通通包含在内，包含了首都莫斯科。这也就是为什么这个普丁这么在意的部分啊。不过美国他有别的打算啊。那他之前呢讲大话嘛，也就是说要提供部分的战斧巡弋飞弹
给这个乌克兰，可是有一个问题啊，他现在说他要使用新的载台，那我请问旧的载台为什么不用呢？这个也就是川普又在卖军火。那有没有旧的载台？有啊，之前不是一直在讲提风吗？提风不是也就是战斧加上标准6型吗？他担心的也就是这个泽伦斯基先取得了这个战斧，接下来他就会说我要标准6型。那这个都是对于普丁来讲，孰可忍孰不可忍的。也就是当他有这些装备的时候，他不断的可以打到陆地上俄罗斯的目标，而且现在俄罗斯进行的有关于这个极音速的飞弹也可能可以拦截。那这也就是我们讲到说有关于这一种新型的这种载具啊，这个其实是奥什科盛防务公司，但是旧的为什么不用呢？这是我最大的疑问。那也就是在卖军火。在赚大钱。在21号这一天，我们看到和这个之前啊，不管是川普跟普丁还是谈不拢，于是俄罗斯现在火力全开了，狂轰乌克兰，一共是使用上了600多枚的武器。这一次的攻击被视为是8月以来最大的一次袭击，一共是出动了匕首飞弹、伊斯坎德尔的导弹、巡弋飞弹，再加上蜂群无人机，包括在乌克兰西部有一座来自于美国所设下的电子厂，也都被炸下去了。这个时候，泽伦斯基非常的气愤，他出来喊话，他说：“你俄军这一次创下疯狂的一个反纪录，根本还是专挑我们平民的公寓、民用基础设施来做下手，简直就是太过分了。”就在此刻，川普又在抛出了震撼弹。我们来看到川普怎么说？他说：“想要赢战争，却不能打敌人的本土，就像球队只能守不能攻啊！这就像是俄乌战争一样，根本就没有赢的机会。”川普这一席话被指出啊，他是不是就在解读，就是想要让基辅开启绿灯，可以直攻莫斯科了？问题来了，乌克兰手上现在握有是否他们所说的这一张底牌射程3000公里，足以打到莫斯科本土去的这个红鹤远程飞弹，是否可能真的会用上场呢？如果用上场的话，是否代表又要全面开战了呢？节目一开始，我们先来请厉将军带我们看近期来自于俄军狂轰600枚飞弹，将军也特别帮我们在这一次的战情图上面看到，包括了红军城跟康城已经让俄军完成了口袋战术，接下来乌军会不会一路的往西来并吞整片土地呢？将军怎么看？我首先讲哈，大家都知道，在8月15号的时候哈，普京跟川普两个人见面，两个人好像谈得很兄弟很麻吉。这个川普还用高规格的这种军礼来接待普京哈，然后双方离开的时候还非常高兴，然后普京还跟他讲说，这个莫斯科见哈。但是没想到隔不到1个礼拜，8月15号到今天还不到1个礼拜，川普马上就变脸了。他说他准备就是开放绿灯，让泽伦斯基可以直接攻打到莫斯科。对，又来一个转折。为什么这短短1个礼拜有这么大一个转折？我觉得是因为战场的形势。这个让川普看到说不行，非常的着急。那我们看到这个川普跟这个普京两个人准备要。双方提议的要3方会谈，现在传出来的反而是普京这边拖拖拉拉，不太愿意很快会谈，然后提出很多的这个条件，让川普没办法接受。但是我们反而看到是川普急着想拉着泽伦斯基入局来谈，那反而是普京不谈。那为什么呢？我觉得是跟战场上有很大的关系哈。那现在来讲，大家都知道顿巴斯这场战役来讲的话，攸关着这个俄乌双方的熟胜熟负。然后现在来讲的话，大家都晓得红军城哈，现在这个俄军在红军城哈，等于顿巴斯包括红军城，包括康斯坦丁堡这个地方布了2个口袋哈，那非常巧妙的，所谓我定之为双城战役哈，双城就是红军城跟康斯坦丁堡的战役啊，大家可以看到康斯坦丁堡之所以重要，是上面有个查苏夫亚，大概在上个月才刚夺取哈，然后现在正在打康斯坦丁堡。
攻下康斯坦丁堡后，这边我们看到斯拉夫扬斯克、克拉马托尔斯克，还有红利曼，甚至更北边的伊久姆，这一块是整个的所谓的这个城镇群在这个地方等于说所有都是坚固据点，这些城镇彼此可以相互掩护，互为犄角。那如果说一旦失守来讲的话，其实这个严重性就像是这个法国的这个马奇诺防线沦陷一样，对俄罗斯对乌克兰来讲的话将是非常严重的损失。然后俄军从此以后就可以一马平川，直接直指基辅，所以这边非常重要。但是我觉得这场战役非常巧妙，大家看一下那时候红军城，大家都以为俄军要准备夺取红军城了，但是没想到他攻击发起的时间是在8月13号，大概上午的时候发起攻击。发起攻击后，他不打红军城，他往哪边打？往北边打，往北边打。这段距离来讲，一天之内他突进了16公里。这突进16公里，以我们这个陆军作战来讲的话，一天一个连最大的攻击距离也不过是200公尺一个营级最多就是5公里，因为你炮兵要往前面推进嘛，你后勤要往前面推进，那这个时间你要算进去。但是没想到一天突进了16公里，那就一个原因2个原因，第一个是俄军这个作为非常的大胆他侧翼来讲，你看这两边侧翼，他不怕被夹击那第二个，我觉得极可能的是乌克兰的部队这时候几乎可以说是毫无战斗意志，兵败如山倒。当然这边一攻击之后，很快的我们看到，乌克兰马上调集了他预备队挡住这个他的尖端这个预备队听说是亚速旅马上派过来。第二个，大家怀疑是不是从康斯坦丁堡这边抽调部队过来了？那现在关键就来了。如果他从这边康斯坦丁堡抽调部队过来，那我觉得这个只是这个诱敌之计。我在这边打你，那我这边你部队抽调走以后，我就从这边开始攻了。大家看到这边又有一个角突出来了其实康斯坦丁堡现在俄军已经攻进城里面了。那这时间是8月20号，也就是说我趁你这边。我在这边做一个攻击，然后你部队这个为了要救这个围魏救赵，为了要救这个红军城这边的部队，你将康斯坦丁堡的这个乌军调过来，这时候你兵力空虚，那我趁这个时候继续发动攻击。那大家会怀疑说，俄军为什么有这么多的兵力不要忘了，这个朝鲜支援了他这个5、6万的军力，然后让他巩固住后方，所以俄罗斯现在可以将他所有后方部队全部集中在这边。那尤其是说这个乌克兰的总司令舍尔斯基，他特别讲过，在顿巴斯这个地方，红军城跟康斯坦丁堡这边，俄罗斯总共集结了有11万的兵力在这边，所以俄罗斯现在来讲的话，可以说是兵力非常充裕。但是我们看到这2场的攻势，一个是8月13号这一场攻势突进16公里，这场攻势也很快，也是将近没有16公里，最少也突进了10公里也是非常的这个。那现在来讲，攻入康斯坦丁堡，那代表的，我觉得个人认为说是乌克兰部队这时候已经这个已经战斗力已经失去了战斗力，然后意志力非常溃弱，所以一打即散，然后让俄军才可以这么快攻进来。你知道，就战术来讲，你这样突进是非常危险的。那敌人如果从这两边夹击来讲的话，你这个部队就退不回来了。但是目前打到现在，我发现这2支突进的部队，俄军突进的部队，这个乌克兰来讲的话，几乎是没有反击的能力。对。那从战场上面情况，我认为说是。这个乌克兰来讲的话，是目前战况非常不利。那也就是川普可能也是看到这个情形。OK， 如果顿巴斯失去之后，那可能对，如果说是要将这个俄乌拉上谈判桌，那可能能够谈判的条件能够谈的筹码会更少。所以说，川普这时候才很急的说，我开绿灯，让你直接可以打莫斯科。但是我个人认为，这时候泽连斯基可能没有这个能力打莫斯科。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整个城镇。我认为研判下一步来讲的话，他可能就是攻到伊久姆去了。如果到伊久姆来讲，就直接威胁到哈尔科夫。所以说俄军来讲，现在攻势战场态势是极有利。那相对的乌克兰来讲，在战场态势是极不利。那这也就是为什么川普会在这么急的要开绿灯，然后让这个泽伦斯基让乌军可以直接攻击莫斯科的原因。好，谢谢将军。那我们请将军先回座。尤其刚刚将军带我们看到，包括了康斯坦丁堡跟这个红军城都是现在不管是俄罗斯军队或者是北韩军队猛攻的2个地方。那如果说真的拿下来这2个城的话，刚刚将军也特别提到了，往西一路
就可以深入到乌克兰的境内了。难怪现在川普可以开绿灯，这么如此的紧张。在此刻，我们也看到这个顿巴斯地区的重要性，包括就在这个红军层就在这个地方。那为什么俄军一定要拿下来这个地方呢？我们继续的深入来看。另一头刚好最新普丁这个时候放话了，这是来自于路透社的独家报道。我们看到他特别提到普丁啊，现在开出了3大停战条件，越来越具体了。我们来看到，首先第一个条件，乌克兰要让出整个顿巴斯地区，并且放弃加入北约。第3个，保持中立，禁止任何西方的驻军。那大家就在看说，为什么顿巴斯这么的重要，在军事上又有哪些意义呢？其实也是分成3个。第一个，我们带观众朋友来看到，他特别提到了这边的天然防御哦。乌克兰他经历了10几年的时间修筑的防线，如果说俄军掌握，等于获得了这个天然防御的一个屏障。第二个就是它是重要的交通枢纽，可以切断整体乌军在这边的补给线，同时这边也是铁路、公路重要的交汇点。最后就是可以有助于俄军来推进缓冲区，使得它的本土变得更加的安全。所以请教张将军怎么看？普丁为什么非得拿下顿巴斯不可？是民族神话战利品，还是这攸关一些战略上面的重要性？张将军怎么看？顿巴斯地区包括卢甘斯克州跟南边的顿内茨克州，那整个这个卢甘斯克州已经被俄罗斯占领了，但是我们讲顿内茨克州大概俄罗斯所占领的大概80%到85%，因为现在战况还在做持续啊。南边呢是扎波罗热州跟赫尔松州，那大概占领的是70%。那为什么要这顿巴斯地区？有几个原因。第一个，顿巴斯地区本来就是俄国人、斯拉夫族这个聚集的地方，因为它本来就是靠在这个俄罗斯这一边，所以这个地方就是汇聚在第二俄罗斯人比较多。我们知道当初开战之初，2022年的时候，乌克兰人口大概4300多万人，俄罗斯人800万，你就知道大概占1/4。但是聚汇聚在乌东4州里面，又以顿巴斯地的俄罗斯人最多。所以当初的时候就是要这2个州让他们自治。后来因为在自治的状况下，这个乌克兰的亚速营对他们实施这个残杀，总共杀了14000人，让俄罗斯最后就不得不动手了。因为他们当然顿巴斯地有俄罗斯的民兵没有错，但是不得不动手。这个地方我们来看为什么要夺取这个？第一个是我们讲到的民族问题、种族问题。第二个，顿巴斯地区它是个战略要地。我们在顿巴斯地区你看它往顿巴斯前进。顿巴斯前进的话刚好这个在乌东地区是中央位置，在乌东地区中央位置，向北向南可以把乌克兰做切割所以很重要你看你往北边的话，有我们讲到的有苏梅州，有哈尔科夫州，但是你往南边的时候，刚才有讲过，有扎波罗热州跟赫尔松州，是这刚好可以做个切割，所以这个战略要义的话，刚才也有讲过，它也是交通枢纽，四通八达，就在顿巴斯地区，所以这既然战略要义，要不要先拿到？当然先拿到嘛，这个是俄罗斯跟乌克兰紧邻的地方，要先拿顿巴斯，对乌克兰来讲，它战略损失就大了。要打，当然是要我们讲，就俄罗斯的观点一定要切乌克兰最重要的一个地方，就是先把顿巴斯拿下来，所以这个很清楚。对。那第3个，这个顿巴斯地区矿产非常丰富，我们光讲煤就好，其他别讲铜还有铁，我们光讲煤，它就有600亿吨。那不得了，快600亿吨，而且是无烟煤。对，这个是高品质的。你看这个地方好不好？还包括铜，有包括铁，还包括矿产。这个地方矿产非常富饶的，要不要拿下来？拿下来的话，对俄罗斯来看的话，哇，这个国库的收入，国家的资产又非常的丰富了。所以顿巴斯地区拿下来，就包括了我讲的非常丰富的矿产，就在它的下面。那第3个，我们可以知道，顿巴斯地区还有一个就是重工业。做这个农业机具、拖拉机，还有炼钢，还有这个工具机，都在顿巴斯地区。它是乌克兰，我们知道乌克兰是一个农业国家，但是也有一些重工业，就集中在顿巴斯地区。当然，这个乌南地区有一部分靠近克里米亚的这个我们叫做扎波罗也有，但是顿巴斯为多。那这样子说把它拿下来之后。对整个俄罗斯来看的话，又如虎添翼了。这个地方非常富饶的地带，又具有战略缓冲的地缘价值。你说要不要拿下来？所以经过这3个这个优势来看的话，当然
这个俄罗斯以顿巴斯为优先，而且不要忘了，就战略角度来看的话，它可以去实施战略突穿，从中间一把刀插进去，往两边一夹就把乌克兰整个分掉了，所以又具有战略突穿的重要地位。好，所以我们现在可以看到呢，也难怪呢，现在普丁怎么样都说一定要拿下顿巴斯地区。那目前呢，其实打仗打到现在打了3年多，俄罗斯占领的顿巴斯的土地面积现在大约拿到了88%，还在持续的进攻当中。那接下来其实呢，除了俄方已经很明确的指出要拿下顿巴斯之外，大家也在看说，俄方他提出来的就是有关于乌克兰的安全保障的问题。最新呢，俄罗斯的外长拉夫罗夫他出来说了，他说一定要俄罗斯亲自参与乌克兰的安全保障，他甚至说中国大陆也要一起进来。结果泽伦斯基在这个时候出来说话，他说中国没有资格。为什么泽伦斯基这个时候说这样的话？杨老师怎么看？其实，在阿拉斯加跟华盛顿会议之后啊，2个关键的问题，一个是领土问题，一个是安全保障问题。领土问题，一种方式是战争打下来，那现在正在进行中；另外一种方式就是和平协议把它给签订下来，很不容易，因为战场上赢的俄罗斯这一方不会去退出任何他占领的地方，而他要求更大的顿内茨克，乌军要撤出。那同时，安全保障的问题，从阿拉斯加会议的时候，川普就说，普丁同意给予乌克兰有安全保障，那但是怎么行事啊？看到华盛顿会议的时候也是不知道。那所以大家说，美国会不会驻军？欧洲会不会驻军？用什么样的方式的保障？是集体安全式的？那只有一个确定的是，乌克兰不会加入北约，至少眼前。对，所以就变得很复杂。然后呢，这2天双方就开始在这个不同的放话。俄罗斯这边，他的外交部长拉夫罗夫就说了，要回到2022年战争刚开打的时候，那个时候第1阶段转到第2阶段的时候呢，曾经在土耳其的协调之下，俄乌直接有在谈怎么结束这个战争。后来被拜登总统给停下来，就不可以再谈下去。为什么呢？因为拉夫罗夫就说，当时就是说，领土方面是另外一回事。安全保障几个条件：第一个，乌克兰不可以加入北约；第二个，外国不可以驻军乌克兰；第三个呢，乌克兰的安全要由中美英法俄5国来做保证国，但不驻军，只是保证。那第4个，他有提到一个主张，但是没有成为这个谈里面的主轴，就是俄方有一个主张，如果当乌克兰遭受到外来攻击的时候呢，这个中美英法俄这5个保证国，只要有1个国家反对，就不可能去进行安全上的保障，那就给予俄罗斯一个所谓的否决权。那当然，因为这个协议根本完全没有谈下去，所以呢，也就中断了。那现在拉夫罗夫又把它拿出来谈，换言之，现在在安全保障这个层面，俄罗斯的态度是回到2022谈的那个内容。可是呢，欧洲这边呢，希望是美国来驻军。可是美国的副总统万斯就说，欧洲你要自己为主，我们美国这边极小化。哇，欧洲跟美国又有点相互在甩锅。可是最重要是泽连斯基他说，我希望是欧洲驻军。他因为欧洲驻军才是能够走向加入北约之路啊。对，如果这个时候有中国大陆的角色，或者是像因为在阿拉夫罗夫谈到2022年那样子才会有中国的角色的话，他当然是不能接受。可是对中国大陆而言，这是你欧洲的战争。他不会在任何的军事上或安全保障上去提供任何的这种参与，可是他会支持就是相关的和平的处理战争的问题。我想这个立场上很清楚。